带大家欣赏一个不多见的白玉山流水的貔貅挂坠，它的皮子在这儿，还有这儿，这个皮子其实油刃感还是很强烈的啊。这是塔萨一盒的山流水，油性本身就非常的好，像这个还是里面的高端的品质，白度上的话能到 1.2G 白，细度上的话是过眼的一个程度。苏州工设计雕刻比例包括雕工线条细节，我觉得都特别好。41克重，差不多长的话就是47毫米，宽的话26毫米，厚的话22毫米，整个还是非常圆润饱满的啊。佩戴上身体的体验应该是非常的好，像这样的东西你戴一辈子，或者传承下去，或者当个特色的小收藏玩都非常合适。